财了，发财了！看我大恐龙今天抓来了这么多的宝宝，哇塞，这一次啊，我能吃好几顿饱饭喽！太累了，太累了！现在啊，我大恐龙要先休息一会儿啊，醒来之后呀，我就来吃大餐。瓢虫宝宝，瓢虫宝宝，快点到妈妈这里来，趁着大恐龙睡着了，我们赶紧走。企鹅宝宝，企鹅宝宝，我的企鹅宝宝呢？在这儿呢，在这儿呢，妈妈。哎呦，小点声，小点声，趁着大恐龙睡着了呀，咱们也赶紧的溜。来了来了，我的小猪宝宝呢？我的小猪宝宝呀，可不能被这个大恐龙呀当做晚餐给吃掉。来来来，小猪，赶紧跑，赶紧跑。我也来了，我也来了，我的小羊宝宝，咱们呀可不能当这个大恐龙的下酒菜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我小熊也来了，我小熊宝宝，小熊宝宝呢？妈妈，我在这儿呢，你扒过来扒过去的，差点呀没认出我来，可不是咋的，我吓了一身汗，赶紧走，赶紧走。我的小鸡宝宝在哪里呢？在这儿呢，赶紧走，这个大恐龙马上就要睡醒了。我的小鱼宝宝呢？妈妈，你咋才来呀？我都在这儿等你半天了呢，赶紧走走。哎呦，我的舒兰宝宝呢？我在这儿呢，快点快点，抓紧点时间，大恐龙马上要醒了。我来了，我来了，小象，快点的，快点的！听说这个大恐龙呀，一会儿就把你们给吃掉呢。哎呦，我的宝宝在哪里呢？在这儿呢。妈妈，妈妈，你可终于来了，我还以为你不来救我了呢。哎呀，睡醒了，睡醒了！你别说，睡醒之后我的肚子还真有点饿呢。现在呀，我就把这些宝宝呀全部给吃掉了。我先吃哪个好？